资讯时代，人手一机，不仅大人，就连小朋友也是无时无刻在接收网络讯息。为让小朋友从小养成正确的网络使用习惯，社团法人中华白丝带关怀协会进入国小，教导学生如何判别网络假讯息，正确使用网络。根据去年的调查发现，我们的儿少的使用网络的情形呢，每一周达到27.2小时，所以几乎假日的时间很多小朋友都是在使用网络，包括家用的网络或手机、平板等等，所以在各样的资讯充斥的情况之下，小朋友可能要去慎选一下你的资料来源是正确的吗？因为有很多的假讯息就存在里面，那在网络上面还有许多使用上的陷阱。透过案例实际分享，让同学们了解到，即使顺手按个赞，也可能造成网络霸凌。网络上的图片、影片也未必真实，如何保护自己也保护他人？同学们上完课后收获满满。先不要转发或者是分享，不然就会变成加害者之类的。就是可能我也可能会造成网络霸凌这个东西吧。不可以随便乱转发或者是乱传谣言。然后这样可能会造成网络霸凌。平常假日的时候啊，就会看一些 YouTube 啊，然后刚看听了老师上课之后啊，就比较有一些感想。像刚刚那有一位同学说的，就是把它关掉，都不要管它，按赞按不好都不要，就把它关掉。今天上了这堂课后，如果看到有一些不正确的言论或者是网络霸凌的事情，就尽量不要去按赞，不要去管它。如果遇到不适当的东西就划掉，不要点赞就好了。那面对一些不当的一些言论啊，或者是你看到的影片不是很好的时候，你千万不要去按赞，因为你按赞的时候呢，你也是其中的帮凶，这都会涉及到法令的部分。所以请小朋友在使用网络的时候要特别的注意，不散播也不去传这些不对的讯息。网络安全媒体试读必须从小扎根。网络资讯带来便利快速的讯息，如何善用社群媒体不被假讯息带着走，正确使用网络，新民国小的同学们都上了宝贵的一课。记者潘志光，高雄报道。